再来看看羽毛球方面的消息了。2020年全国青少年羽毛球比赛广东站日前在广东世纪城羽毛俱乐部是落后荧幕的。今次比赛吸引了来自全省各级各类体校、中小学校、地市羽协俱乐部的52支代表队超过700人参赛。在为期三日的角逐里面，羽毛球小将展示出卓越的战术能力和顽强拼搏的精神风貌。本阶段比赛设置男单、女单、男双、女双和混双五个项目 ，U10、U11、U13、U17 四个组别，各单项均六前八名颁发证书。每个年龄组取得前三名的运动员将具备2020年广东省青少年锦标赛的参赛资格。通过这个 U 系列的比赛，通过羽协是想在青少年培养方面打破专业队和业余之间这种壁垒，扩大了我们选材的范围。青少年 U 系列比赛是国家体育总局青少年体育重大工程之一，希望建立不同年龄阶段相互衔接的全国青少年 U 系列竞赛体系，通过比赛发现和培养青少年体育后备人才，促进不同年龄段运动员竞技水平的提高，同时亦都积极推动了广东省羽毛球运动的发展和普及。